2点31分的时候录制了一个梦。做梦，梦见有个人要来我这游泳添加剂，他用了一个很小很小的瓶子，希望我就直接装在里边，我发给他，他是这样，用户观察的时候就看得更仔细一点。是，这个梦境当中说看到人家用那个添加剂叫我装在瓶子里边装在瓶子里边。这个时刻我看到天上一个飞碟大飞碟飞出来的下面就是一个像活塞一样的就它的那个下方卷出来的，在最强风里边就是它的直径，就像一个瓶子里边塞了一个活塞一样塞了一个活塞一样，就像瓶子里面塞了一个活塞，也就这一次卷出来的范围就是这个飞碟的范围，飞碟外围就没有那个强风，所以呢，就是根据那个强风的直径所在的范围就能判断出这个飞碟的直径是多大所以为了要测试嘛就是飞碟的直径多大，所以呢，测试出这次那个风的那个直径就知道这个飞碟的直径多大。飞碟的直径多大以后，就知道这个时光隧道的直径有多大是这么一个状况，是这么一个状况，好是这么一个状况，好好，再见，再见